整列火车卡在铁轨上动弹不得，工作人员忙着铲雪。这么夸张的景象出现在斯洛伐克，当地遭遇了暴风雪侵袭，气温来到-20度。北部城市波普拉德因为铁轨积雪过后，导致火车无法行进，困在雪中。加拿大东部这2天遭到极寒天气袭击，魁北克省第一大城蒙特楼气温骤降到-25度。全球暖化造成极端气候，纽西兰最大城奥克兰豪雨成灾，画面中可以看到一辆巴士硬闯淹水的路段，只见水已经淹到了巴士一半的高度，一旁还有多辆抛锚车辆。南半球除了水患，还遭遇了热浪以及森林大火侵袭，特别是安第斯山脉西侧的智利中部，引发了超过250处的野火，许多村庄被大火淹没，导致至少24个人丧命。中南部几个地区已经进入了紧急状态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我们来帮大家科普一下喽，水神跟病毒或交通的细菌作用之后，就会还原成水，不会残留，也不会污染。如果家中呢有银发族、有儿童、有孕妇都适用。如果您想购买的话，当然会在快点购购买才是最划算的。